高息高通，跟不要钱似的啊。啊，我知道为啥了，他是三十的亲戚。会吧，粉丝让老王找到人只买星辉石，老王没经过同意，自信直接买了受爵，正准备赔钱却逆袭，老王直呼内部人员，小说都不敢这么写。由于没有你的允许，我就把你的受爵换满啊，就是把道具换满。我跟你讲，你这波道具是血赚的。咱们这样吧，好事成双，十全十美，我换十个。但是你耗多，需要用到受爵也多，再来一个上电视的就停。OK， 高级系也换完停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给大家换了十一本受爵，十一乘一个840是9240，第一本高级系血减去个3000。等会儿重新来啊，3000有点少，十一乘以840，高级系血3300，高级反震400，高级精神集中70，高级冥思200。高级招架200啊，算是有用的受爵了。高级法术波动2200，高级隐身70，高级魔之心1600、1700，高级偷袭3500，赚2400，高级慧根70，高级法术抵抗70。第一波赚了，按照我的受爵啊价格的话，赚了2540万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前面的十一本是赚了2540，负的就是赚的啊。什么高息呀，什么高偷呀，再来5本。一本高爆，一本高偷，又上电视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下一轮的话是14本乘以840万啊，1100.17亿。第一个高级强力减去个150，很科学。高级吸血再来啊，3500万，3300万，高级毒70万，高级偷袭3500万，又一本高偷，一本高吸。刚才我说了，再减去70，高级法术暴击再减去1800，还差2670万回本。高级幸运再减去个400，高级神佑复生再减去1900，高级吸血再减去3500，高级禁忌法爆再减去个4000万，这波赚了7000万。高级吸血再减去一个3500万，这波赚了1亿。还有谁？高级永恒70，高级精神集中70，高级慧根70啊。好了，兄弟们，上一波赚2000多万，这波赚了10840啊，10840啊。我操，高吸高偷，跟不要钱似的啊！这家运，这老哥得是相信我啊，也相信自己能扫码能扫上，然后还准备好游戏币，5开号往这一立啊！我靠，真舒服！高偷高神，高级禁忌必杀啊，高级反震，高夜泰山压顶，高级吸血，高级幸运，高级防御，禁忌必杀，禁忌法爆，禁忌必杀，禁忌法爆。这个老板是个高手啊，漂亮，赚了1亿多，2亿的道人赚了1亿，谁敢信啊？烦死了！吸血应该没有那么贵啊，吸血现在也便宜，5×876啊，4380，加950再加1000啊，成本的话6300，一本高法爆2500，2500一定值，高法波3300啊，问题不大，这种贵的咱们便宜500万啊，卖给商人都合适。哎呦我操，这高级偷袭3300，现在赚2770了，高级连击。减去2300，赚5000了。高级合纵啊，减70，5本受爵，高法爆，高法波，高偷袭，高连击啊！小说不敢这么写，6级星辉。别
么赚这么多反而还要放黑人抬棺啊，给其他的玩道人的玩家放的。来，六级星辉的话是咱们算10万一级，2430万，减2430万，6000万赚了7000万，还有个4级，再减去个270啊，这波赚了7840万，霸气荔枝啊，我知道为啥了，他是30的亲戚，30是三个石头，他是三个力气的力啊。一个字，绝。哎，这能买到好多本兽诀，留点钱啊，留点钱。留点钱垫那吸血鬼和那个广木。好了，不秒了，就秒10本啊。840啊，再乘以个10本啊，8400。第一个高级必杀3300，高级飞行70，高级飞行70，还有本高级连击，高级必杀3300啊，高级驱鬼150-200，高级连击2700，赚1100了，高级吸血2700，赚3800了，高级连击玩呢，操！太假了，哎呦太假了，他大力哥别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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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他妈太假了，太假了，再减去2700啊，连续的高臂高连高吸高连啊，高级法爆减高强，兄弟们，我们秒了8600万的道人，赚了8540万。兽诀按照商人收购价，喜欢的兄弟们点点举报，谢谢。10个兽诀，6个啊，5个超级品啊。好了，这个资源引起大家的不适了，告辞。